松，你终于来了。西门庆，咱们的恩恩怨怨就在此了结了吧。你要想清楚，我这狮子楼好进不好出，如果你现在后悔的话还来得及，退出去会有人给你开门的。我只要进来了就不后悔。狮子楼不是景阳冈，如果你一味鲁莽蛮干，会丢掉性命的。我要是除不了你，我也没打算站着出去。好，有些英雄气概，不过你可想好了，死在这里的话可没人给你收尸啊。那就试试吧。还是罢手吧，免得葬送了你打虎英雄的美名。西门庆，你设下的埋伏挡不住我和你的了断。再一意孤行的话，这双狮堂就是你的死地，那我也要先杀了你。
你逃过了我的狮子阵，却逃不过我的石门刀，那就来吧。求求你！